Hello， 大家好，今天是7月29号，美股盘前行情快报，我是阿哲，我们又再次见面啦。在6月19号，阿哲讲过 AMD 需要波段关注，可能存在大机会。1个多月后回头看，目前波段上涨接近40%，有许多同学也传来捷报，再次恭喜。在每天盘前跟踪的个股中，特斯拉、SMCI 和阿斯麦短线最近都有所上涨，最不争气的也就还有蛇口了。同时，谷歌好像也有滞涨现象。那么接下来的行情还有什么机会呢？我们看到今天的行情图版。首先，我们来到本期视频的行情目录。今天是市场观察纳斯达克指数第208期的视频。阿哲依旧通过以下的3个部分讲解本期视频美股盘前观点。那么第一部分，我们还是照常会先讲到有关纳斯达克指数它的市场观察。阿哲会通过3个部分来进行讲解。第一部分是交错的变盘。如何通过 K 线它就能够识别出昨天这根十日星它是变盘点呢？那么除了十日星本身之外，又有哪些技巧？这是第一部分的 K 线讲解。而后我们会通过纳指的波浪的浪形，以及在短线日内的支撑和压力位。那么通过以上的3个部分，我们以此去分析目前纳指的短线波段市场环境。那么对于纳斯达克指数有了一个了解之后，我们再看到具体的个股解析。阿哲会讲到特斯拉、英伟达、AMD、Circle、PLTR、Coin、APP、博通、阿斯麦、苹果、Meta、MSTR、谷歌、亚马逊、SMCI、台积电等以上个股短线和波段的交易策略。如果您是一位新同学，首次观看阿哲视频，那么阿哲在正式内容开始之前，需要做一个温馨提醒。您会发现阿哲所涉及到的视频当中的标的是比较多的，所以视频时长一般会偏长。那么如果您不太适应观看长视频或时间比较有限，阿哲的建议是，您可以点击底下播放按钮旁边的这个3角，点开之后，您会看到本期视频所有内容所对应的时间轴，阿哲都一一做好了整理。您点击对应的时间轴，就可以优先观看您最想要收听到的首要的一个分析。希望这一个设置能够对您有所帮助，解决您的部分烦恼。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今天的主要环节。那么什么叫做交错的变盘？这是我们在昨天公开的频道直播当中所去分享到的一个方法。那么这个方法的内容就是只通过 K 线的颜色，我们就能够去发现行情即将哪里容易转向。其实 K 线、蜡烛图在股市的技术分析当中，它属于基础的内容，但是它又非常的可靠和有用。所以你会发现，在前面这波低点走到当下为止，这种强势的上涨行情，其实你有很多次防守阴出现之后的买入，它后续是不是比较好的上车机会？我们在这种上涨当中有讲过一种阴线，防守阴线出现的时候，它的高点是一个压力，而高点压力被突破，就说明这一波上涨行情将持续，你有一个再次短线的看涨点，而这种点在本次的行情当中出现了3次，哪怕你一开始可能踏空，那么通过这种点位，你只看 K 线也能够赚取其中1半以上的行情。所以 K 线一定是重中之重，我们每一位同学都一定要认真学习。那么当下你所看到就是纳斯达克指数的日线图表，在图表当中，它有一些 K 线，它的头顶上或者说它的底下有这种黄色的一个标记，这个标记呢就是通过颜色去识别到的一个变盘点了。那么什么叫做阴阳交错模型？就是市场出现了一种颜色的变换，比如说这里是一根阳线，它的第2天是一根阴线，而这个阴线之后呢又是一根阳线，阳线之后又是一根阴线，只要连续4天时间出现了这种阴线阳线，它交错形成，它并没有连续构成的这种颜色，就属于一种平衡的状态。而当这种平衡被打破的时候，就容易产生变盘。那比如说这一根阴线之后，它后续又是一根阳线，说明它还在这个规律当中，那么没有出现变化。那么在这种阳线后呢，又是阴线，阴线的位置就还不是变盘，只有出现另外的2根同色 K 线产生时，它才会是一个变盘点。也就是说，当平衡状态形成之后，它只要一直维持平衡，那么就没有变盘，而唯有平衡被打破，将会有变盘点出现。好，这根 K 线产生之后，它的低点一旦被破位，就说明这个变盘后续方向会往下走。那么同理，这一个位置它也是变盘点，所以也是一个阴线阳线阴线阳线。好，构成这种颜色变换之后，本来这一天应该是阴线，却是一个阳线，所以这一天是变盘。低点没有被跌破，高点后续被突破，所以方向依旧向上看。
那么我们继续往后去推进行情，像这种阴阳变盘点，它并不是说经常会出现，像后续的行情很长时间都没有产生，而在最近的这一波上涨当中，是不是这里是一个变盘点？低点没破，高点突破，所以变盘看涨，包括这里低点没破，高点突破，所以变盘看涨，而最新的这根 K 线底下是不是也有一个黄色的标记？所以在昨天的这根10日星中，它也是一个颜色阴阳交错的变盘。同时叠加，它是一根10日星，所以走到这里，我们依旧可以这么去看，高点和低点，它们呢做一个防守。如果收盘依旧能够反包，那么这里变盘依旧向上看。那么看到哪里呢？我们在下一部分会去讲。那如果是跌破呢，则将往下去进行回踩关键支撑，比如说彩虹带的支撑。当然了，一般变盘点产生时，不建议去买股票。而如果您是已经有了不错的利润，那么在变盘点的位置去减仓，去进行一个获利兑现，也是一个不错的左侧策略。以上就是我们的第一个部分，叫交错变盘。如何去发现昨天为变盘 K 线，它除了是10日星，同时也是交错的变盘信号。而第二部分，我们会来到纳指的浪形。所谓的浪形，更多的是给我们空间上的指引。我们知道昨天的 K 线为关键 K 线，如果向上突破，则空间打开，继续延续上涨。那么它的空间如果向上，还能走多远呢？我们目前为止对浪形的判断，当下还是属于五浪，而五浪的空间有哪些要关注的？之前我们一直讲了很多期了，就是当三浪如果延长，那么浪1和浪5的空间大多是有斐波那契关系的，比如说0.382、0.5、0.618，一倍、1.618倍。那么当前的浪形的推进当中，它已经度过了0.382和0.5的空间，在0.382停顿了一下，而后继续上行，在0.5的位置也震荡了一下，而后往上继续运行。那么目前来到一个关键的神奇数列，就是0.618的这个数字。如果在斐波那契的比例关系当中能够排得上前3重要的，那么有一个肯定是0.618，所以目前为止它来到了一个很关键的空间压力附近，而这也是如果目前变盘向上涨，那么它首先面临的第一个压力，那么就是21,289.8。这个位置如果不能被有效突破，而是产生冲高回落或10日星，或者说高开低走的阴线，那么等等情况都意味着它至少会跟前期的压力位附近一样产生那么短线的震荡，甚至如果这里的压力过重，它能容易出现一个相对目前上涨以来更加正式的一个回调。所以走到这一个变盘点，阿哲的建议依旧还是小心，短线上有赚就行。当然更多的我们还需要结合个股去进行参考，这只是一个指数方面给到我们的提醒。如果你的个股特别强势，类似于 AMD 或者说 SMCI 等等个股，那么您的操作空间肯定会比其他一些弱势股、同势股，它的一个空间会更加不同、更加宽泛一些。所以个股和指数的关系，我们需要去进行分辨好。以上呢就是对于 K 线的变盘识别和对于空间目前的撑压的一个再次观点的提及，希望对您能够有所帮助。如果是老同学听到这里，特别是财生同学，那么不要忘记为阿哲的视频照常点上您宝贵的小红心、宝贵的爱心，继续支持阿哲的视频创作。而假如您的时间相对还比较宽裕的话，可以为阿哲的视频留下您的一句宝贵的评论，亦或者是建议，感谢老同学和财生照常的支持。而如果您是新同学，首次观看阿哲视频，那么阿哲也希望您在有所收获、有所学习到的情况下，能够点击一个订阅按钮。阿哲呢是专门讲技术分析的，通过技术分析去发现美股市场的机会和风险，同时在每天的直播视频当中也会分享更多您可能在外界比较难学到的一些分析方法和方案，希望对您是能够有持续的帮助。所以如果您也喜欢美股，喜欢技术分析，那么阿哲也希望大家能够收听的时候点击订阅，那么成为阿哲频道的订阅粉丝观众，然后你点击这个全部铃铛，这样子未来阿哲的每一期观点，每次所分享的知识点，您就不会错过阿哲在频道当中所发布的公开视频，首次发布就会首先通知到您。在此阿哲依旧感谢大家的点赞、订阅和评论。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下一部分，下一部分呢，我们要讲到日内的撑压。阿哲基本上每期视频和每次的盘前的广播，基本上都会讲到这一个撑压点位的测算，每天只要开盘都会有，不管是指数还是个股，基本也都会分享到。
所以我们先看到有关指数的承压。目前你所看到的图板，在它的左侧就是阿哲每天所发布的盘前解析。像昨天呢是7月28号，昨天的盘前阿哲是简单讲了一下伊朗的空间啊，其他的呢就没有说太多，因为我们昨天已经有了一个公开直播，应该指数分析讲的比较清楚了，就不费那么多文字去讲解了。而在个股环节，阿哲一般短线会跟踪 Coin 以及 Circle。在波段方面呢，主要是特斯拉、AMD、SMCI、谷歌、APP、阿斯麦等阿哲觉得波段可能有所机会会持续去跟踪的个股。所以这些内容呢，都是我们盘前的广播的内容。而如果您是订阅观众，特别是刚刚订阅阿哲的同学，你基本上找到助教之后，您可以每天收到这些信息。那么现在我们所主要讲到的一个部分，其实是一个盘前的点位的测算。阿哲平时会在盘前解析当中会给到纳指特斯拉以及英伟达他们的高点和低点当天的日内撑压，而我们的视频当中一般就会把每只分析的标的都把这个点位最新的给到大家。像昨天的这个点位我们应该怎么去使用呢？其实很简单，您就要看一下当天的收盘价。如果当天的收盘价在盘前给到的高点之上，那么就说明今天的多头是强势的，多方依旧看涨。反之，收盘如果跌破这个低点，跌破了支撑，就说明市场当中存在空方的发力，要小心回调的风险。而以此，阿哲也建立了一个指标，就是右侧当中 K 线底下这个红灯和绿灯的指标。那么红灯和绿灯它的识别很简单，就是阿哲刚才所讲的条件。如果今天它的收盘价格是比阿哲给到的预测高点还要高的话，说明多方很强，那么就是绿灯。我们说红灯停，绿灯行。那么绿灯在股市当中意味着我们可以去看涨，我们多头放心的意思。那么红灯呢，则是要停。什么要停？就是它收盘价是跌破了预测的低点，那么说明空方比较强势。如果你在做多的，那么按照多头方向，你应该有所停止，或者说有所止盈，甚至是止损。那么红绿灯这个指标呢，它不是去强调我要买到一个低点，或者说卖到一个高点，我更希望通过红绿灯做到的一个事情，就是它出现绿灯之后，只要能够保持绿灯，那么保持看涨即可。它是让我们去发现短期趋势的变化的。如果短线趋势都没变化，就说明这一波股价的上行它根本没有问题，只有出现红灯的时候才开始要有所注意。你可以去减仓，或者说去止盈都没问题。再次转为绿灯，再次看涨。转为红灯进入防守要小心，转为绿灯继续看涨，转为红灯继续防守，转为绿灯继续看涨。除此之外，我们没有太多的考虑，红灯则为风险，绿灯则为机会。那么多头和空头将会有所依据。而现在我们看到最新的行情，在前期转为绿灯之后，其实目前为止都没有再次的新的绿灯出现。它说明了一个事情，就是这一波上涨它是不太强的，它有点走弱，它只是依靠前期的上涨惯性在推进而已，所以它没有绿灯。所以目前的多头依旧看涨，但是它的动能是来减弱，随时有机会产生红灯。而我们看到今天的点位，预测低点是21,150.35，预测高点是21,230.41。如果今天的收盘价能够在预测高点之上，这说明它是一个多头强势，是一个绿灯，那么这里将会延续看涨。反之，如果它跌破了预测低点，那么就说明这里是一个红灯。红灯的话，是不是说明你要去防守了？如果是红灯的话，是不是就说明从这个绿灯开始的看涨到这里，你要开始防守了，你要开始小心了，你是要减仓，亦或者是观望皆可。所以今天要小心的就是不要跌破预测低点，而在此之上，相对来讲，它就属于一个还算安全的范围，至少右侧来看，风险还未出现，空间依旧还能推进。这里阿哲需要提醒一下，如果您是新同学，那么可能还不太清楚怎么去领取到每天的盘前广播以及这个点位的更新。首先，您需要先看一下您是否已经点击了订阅，如果显示是已订阅，说明你已经成功订阅阿哲频道，成为阿哲的频道订阅粉丝，那么您就可以获得这些权益，比如阿哲的盘前广播服务。那你应该怎么去领取呢？很简单，你要看到视频底下的评论区，打开评论之后有一条置顶的评论，这条评论是阿哲所去发布的，那么评论当中有助教老师他的联系方式，是他 Telegram 的一条链接，您点击那条链接之后就可以找到助教老师。当然你找到助教之后呢，还没结束您需要告诉他您需要什么，一般您需要发送一个盘前这2个文字给到助教，那么助教呢就会指导您如何能够在未来去获取到我们的盘前解析。
那么完成以上的步骤，那基本上呢，您按照助教老师的提醒，就可以在后续我们一段时间内可以领取到这个盘前的广播了。同时这里阿哲强调一下我们的一个粉丝订阅的福利，第一个就是刚才所讲到的盘前解析和点位预测，第二个呢是进阶支持我们的内部直播。阿哲有一个 Telegram 的专属于订阅粉丝的一个频道的一个群组，在群组当中，我们会在每天去分享盘前解析和一些点位的测算，主要呢是指数和特斯拉、英伟达当中的，而更多的解析、更多的知识点分享呢，会通过群组当中的内部直播去进行。而这个内部直播是不会在我们油管上的频道去进行公开、去进行讲解的，这些内容只有订阅粉丝观众才能够在 Telegram 当中去学习得到。所以订阅之后呢，一定得要先找到助教去领取您所享有的2重福利。像每周的内部直播内容都不一样，我们会有专门的主题和专门的老师去进行分享。现在大家所看到的就是我们在本月第1周和第2周所去分享的一些课程的主题和内容，我们都是在香港时间上午的10点，大家根据这个时间表可以去选择时间去进行学习。当然如果有时差的同学也记得跟助教去提前告知，而后在下课之后可以领取对应的回放进行学习。如果您是今天才刚认识阿哲，那么7月29号的课程已经结束，明天呢会由阿哲去分享有关7月30号的9转趋势模型图。那么如果您是今天订阅，那么记得找到助教，明天就可以参与这一节课程了。我们本周的主题就是由小白到高手的进阶。那么本周主要讲的是一些较为基础的一个知识点，小白的成长之路。如果您在技术分析上只是刚学习，或者说目前学的不多，那么这一周的内容是您打基础绝佳的时候。希望这一个高手集训营对您能够有所帮助，在这10节课程当中您能够有所成长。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第2部分。第一部分呢，对于指数有了一定了解之后，那么第2部分我们来到个股的解析环节。第一只个股标的是特斯拉，我们目前看到特斯拉的空间图表，在7月25号的时候，因为市场处于下跌的一个支撑位附近，那么阿哲呢也有提醒到，特斯拉财报后呢，它的日线结构并没有出现破坏，反而是来到了一个趋势良好当中的低位，所以这种位置我们应该寻找买入机会为主。同时特斯拉30分钟已经出现了白 K 加聚宝盆的突破买点，所以要关注它后续的走势。像这一天它的买点突破，然后走出了目前的一个上涨，短期超跌反弹也有5个点以上的利润。所以很多时候特斯拉的大跌，你要明白它可能是机会。我们在上期视频其实也有讲到，每一次特斯拉出现明显的放量下跌的时候，一旦后续有反包阳的产生，基本上是不是代表一个行情的低位？包括前期这种位置，只要有明显的大跌而后出现反包阳线，是不是机会就产生了？有明显的大跌而后反包阳快速出现，是不是一个趋势的低位容易产生？那么现在也是一样的，它是再次复刻了一下曾经的行情，所以这种行情很少出现，但一次出现你一定要把握。那么这一次行情不知道有多少同学是把握到了。那么当前的特斯拉走到这里，它又再次去碰到了170天均线，这是一个很危机的一个位置，因为曾经这里向上突破170突破之后没能有效，而后往下跌。像之前这里呢，也是170往上突破，也没有突破有效，也是回落。所以170作为特斯拉目前是否真能走出商浪启动行情的一个关键的强弱分界，在日线级别它要去有效突破170才行。那怎么算突破有效啊？它得要往上站稳2天才行。比如说像前面这里站了第1天站了第2天第2天就是高点，然后就下跌。像这个位置呢你说站稳第1天，站稳第2天就是高点就跌下来了。好，跌下来呢往上涨第1天、第2天好又跌下来了。好，那往上涨呢涨了1天是吧？涨了2天又是个高点。所以我们要的是能够站上2天，而后回调力度不要太强，不要再重新跌回170之下，这才能够算是站稳。所以目前这一波反弹究竟如何？它能不能站上170有效2天，而后回踩不破，能够这么去走，这才是我们去关注的。否则它也依旧还是短线反弹，并且反弹空间已经是相对到了一个目标位了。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资金和动能上如何去分析目前的特斯拉。从特斯拉的一个走势来看，
你会发现底下呢是一个 BBD 的资金。我们说过 BBD 怎么去使用，就是它下穿时容易是一个低点的异动，上穿时容易是高点的异动。曾经这一个大跌是吧？跌下来之后它是下穿的，下穿之后反包出现了一个低点圈的反弹。那么当前呢又出现了一个上穿，上穿呢一般是反弹时要去关注，一般上穿 K 线的高点要小心它会否产生一个压力，这是要注意的点。刚好这个高点和这个170均线是重叠的，所以昨天 K 线的高点的区域将会是一个强压力区，这里如果出现冲高回落要小心，短线上呢已经构成超跌反弹的一个获利了结点，等待后续回落再去看市场的一个上涨，要看它止跌是否能够有效。那你看一下曾经的这里呢也是上穿，那上穿之后有略微的高点出现，但是后续呢也突破了，后续才能够延续的上涨。所以上穿 K 线要注意它会不会成为高点，包括曾经这一波的上涨是不是它也是一个底下 BBD 的上穿，上穿就容易产生压力，而压力出现之后是跌破的，就要小心它的高点变盘的有效。而从趋势的角度，目前是站回到了一个彩虹带之上。那站回彩虹带之上，它的彩虹带是一个紫色的，说明目前依旧是趋势在转为多头，这是一个中短线趋势转为多头。所以这个地方哪怕它真的回落，真的是一个压力，真的短期无法去突破而要回落，那么底下的飘带也将是一个强支撑。那么这个支撑附近只要能止跌，它就还有机会再次的去往上去进攻。所以对于某一个压力位产生时，不管它怎么样，如果它有效，那你要考虑它是往下就走完了这波上涨，还是调一下再去突破。所以这是我们后续要去关注的，它的一个趋势目前在走好，我们需要去跟踪。红绿灯的角度出现了一个红灯转为绿灯之后，市场是不是短线走多？那么只要它保持一个绿灯或者说无灯的状态，不是红灯，那么整体的调整就还不用太过担心。只是如果你做超跌反弹短线的话呢，你可以不用等红灯出现，你可以提前在某些压力位附近去了结你的筹码。我们看到今天的预测值，低点的支撑是多少呢？ 320.64， 高点的压力是 335.44。 如果您是做波段的交易，那么在这个位置可以用短波这个红绿灯加上飘带去跟踪，它只要红灯不是连续的产生，或者说产生之后不转为绿灯，整体的风险就还不是很大。以上是特斯拉的分析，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英伟达。现在所看到是英伟达的图表，英伟达呢最近也是出现不错的一个上涨，前期在 171.09 附近是震荡了一下，做了一个假突破但是回落之后又再次的向上去上攻，站上了 171.09， 那么站上之后目前向上波动，那么它的目标位是哪里呢？是不是 178.54？ 所以当下呢往上看的空间有一个压力是 178.54， 这是空间的压力。我们再看到它的短线资金和动能上，从价格的红绿灯看，英伟达目前是一个红灯转绿灯，这是不是一个红绿灯的买点？好，红灯转绿灯之后，当前保持一个绿灯以及中途有一个无灯的状态，它整体是比指数强的，因为指数最近是没有绿灯它呢是连续有这个间隔的绿灯，所以整体英伟达这个力度还是强势的。下方的 BBD 呢，它前期这里下穿产生了低点突破之后呢确认了上涨，目前离上穿还有一定的距离，没有那么容易去上穿，所以这里呢是还没有出现这个变盘信号的。我们通过关键点位也可以去看一下，它目前离这一个趋势飘带多头呢是还算比较靠近，那么这种位置一般离飘带较近，就说明它的波段上还是属于相对的合理的范围，它的涨速就还不算过快。我们用红绿灯也可以进行一个跟踪。低点的支撑，今天的英伟达看到 175.36， 高点的压力看到 178.39， 关注这两个价格。下一只股票我们再看到 AMD， 目前所看的是 AMD 的图表。AMD 呢，我们之前是画过一个向上的通道最近呢要有所修改，因为它的通道的斜率在相对的变陡，它这一次的下跌它是没有碰到通道的这一次的下跌它也没有去碰到这个通道，而是最近在突破通道，所以我们把近期更加贴合的通道相对画一下，而昨天的这种上涨已经碰到了这一个相对通道平行线它的一个上沿，那么在这个地方它会不会出现调整，去回归到通道的中轨以及下轨呢？这是我们去关注的，但我们也知道了这里会产生一个新的压力，
它对于166.19、168.56基本上没有什么样的一个阻力，而是跳空缺口大阳线突破，所以对于这个支撑是突破有效。那突破有效，我们就可以以此作为防守。前期在7月22号这一根长下影线，以及呢在7月8号这一个下跌反包阳线的位置，我们都在财神频道当中是不是提醒过 AMD 有日线的异动，有止跌买点，要去博弈一下它的加速，它的一个新高。7月21号也再次提醒了，在这个长下影线出现的时候，是不是日线上回踩彩虹带，它是支撑。30分钟呢有白 K 突破是一个买点，在日线波段上，这里呢将是一个波段的买入机会。只要你能够去识别到一个波段的产生和延续，你不是说你要从最低点拿到目前最高，你要赚全部行情，你哪怕你看不懂所有行情我就能够看懂这个回调在这里好像有机会，这个回踩到这里好像有机会，那么你只要抓住这2波上涨，是吧？你的获利也是不少的。所以很多时候我们更多要识别趋势的一个形成、发展、延续以及它的结束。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拿到你所认知当中能拿到的就行，不用从头拿到尾。我就拿这2波，是不是也已经赚得很多了？所以接下来我们要注意的是，走到这里，阿哲依旧要告知大家，你尽可能不要乱追。它已经碰到了趋势通道的上轨，你说这里还能够保持加速吗？有机会，但是机会是不是不算很多？所以哪怕你要买 AMD， 阿哲也更加希望的是你能够看到是趋势回调时的买点，而不是趋势在走出强势上涨加速的时候你再看到买点。那个时候不能说很晚很晚，但是它大概率是已经比较晚了。所以这种位置它是一个找获利兑现的时刻，而不是去买进的时刻，时机很重要。有时候错过那个时机，我们就等下一个时刻，而不要着急的去弥补。有时候时间错过了是弥补不来的。我们再通过资金和动能看一下它的表现。很明显，从动能 K 线上来看，这个长下影线后，它是不是有一个绿灯？我们说红灯转绿灯，就是我们的一个红绿灯的买点。基本上每一期视频都有讲过回踩飘带，红灯转绿灯，红灯转绿灯都能够去买进。它不一定100%能涨，但至少在飘带附近所产生的买点，它意味着波段趋势上它不算是一个高位。而很明显，目前连续4根绿灯，那么离底下的飘带已经有了一段距离，就是说它已经构成了一定的回调的空间的允许，它完全可以做一个波段高点后再次回调。所以这里一般不建议随便去加入、去买进、去追涨，哪怕它还能涨，我们也以左侧或者说以等待下跌 K 线去右侧止盈为主。我们看一下红绿灯，它在连续绿灯之后，如果一旦产生红灯或者说无灯就基本上属于风险要开始慢慢释放了。看到它的预测低点的值是 171.165， 预测高点的值是 177.195， 关注这2个数字。以上呢就是特斯拉、英伟达和 AMD 3个个股我们的一个分析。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第3部分。第3部分呢涉及到的个股标的会偏多一些，大部分个股阿哲可能就给一下短线的点位了。那么第一只标的呢，我们可能会花的时间比较多是 Circle。现在来到第一只个股，目前呢我们所看到是 Circle 的日线图表。在 Circle 日线图表当中，前期这里是产生了一个红灯，而后目前延续下跌，所以日线上呢是不存在抄底机会的，因为它连一个绿灯都没有。那么中途呢有一个阳线的止跌，但是也没有产生绿灯，也没有出现任何强势的反包，所以日线级别它是没有产生抄底的一个买点，所以很多的仓位呢就还是要静待它的日线产生买入机会。像前期这里是不是有一个红灯转为绿灯，而后日线开始走好，这个时候我们小周期去买会更加轻松和准确。而当前还是处于红灯，就依旧要小心。那么何时会产生绿灯呢？我们给到今天的关键支撑和压力点位，低点支撑是 177.64， 而高点的压力是 191.63， 关注这2个数字。同时你要看到日线上它存在2根蓝 K， 蓝 K 的产生说明在趋势向好时，它是一种短线的超跌信号。像前期这一波充分的下跌后，出现了2根蓝 K 以及红灯转绿灯，是不是就产生了这个低点？而蓝 K 产生后的买点，除了转绿灯之外，我们也更加希望的是能够有 K 线把这个位置的蓝 K 给突破，
那么这种位置更容易产生止跌而后上涨。当前呢有一个超跌现象，但是还没有止跌现象，最好的是有一根阳线能把它的高点给吃掉，并且有绿灯，那么这里将产生一个充分下跌之后的反弹行情。同时我们也看到小级别30分钟，昨天呢又继续保持下跌，而下跌又再次出现了一个白 K。像白 K 和聚宝盆或者低洼区的产生，一般在下跌行情当中，它会产生反弹，或者说容易产生阶段性的低点。像曾经在这个位置，我们曾经5分钟低吸过，反弹之后没能走出低点，而后打掉止损。那么在这个附近的区域，是不是依旧5分钟、30分钟有做一些筹码的收集？那么昨天这波下跌，在财神频道我们说过，这里如果卖出，容易遇到反弹低点。所以目前的蛇口在日线上等待超跌止跌启动的迹象、启动的信号，而后去进行筹码后续的布局，右侧的买进。而左侧所买的筹码呢，至少目前从30分钟、5分钟走到这一个位置的下跌去止损，它的意义不是很大，容易真的是卖到一个反弹低点。以上就是蛇口的分析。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到下一只标的是 PLTR。那么在 PLTR 的走势当中，你会发现趋势飘带它保持什么颜色？是紫色的，那么就说明它还是多头。紫色飘带中短期趋势向上，那么趋势向上，股价的下跌就以机会来看待。那么目前是不是出现了连续的绿灯上涨之后，它产生了一个什么 K 线？一个下跌的红灯 K 线，然后再转为绿灯，所以这个位置当时是作为一个买点，而买入之后，目前虽然走出了一个类似吊颈线、长下影线，但它整体没有红灯产生，所以目前的下跌力度呢，还不算说特别的危害到短线的走势，空方也还不算是特别的强劲。我们看到今天的预测值，低点的支撑是 151.84， 高点的压力是 159.08， 关注这两个数值。从当前来看，突破了左边的黄 K， 那突破左边黄 K 回踩一下黄 K， 而后止跌没有跌破，而后也没红灯，所以目前的 PLTR 结构上来讲还是看涨的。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 Coin 呢，昨天没有出现想要的止跌，而是继续呢出现了一个下跌。本来呢回踩到飘带上沿出现十日星，能够有反包阳线，直接作为绝佳的一个低吸买点，或者说回踩的买点，就跟 MD 那样子。但可惜的是，它这一次回踩到飘带没有在上轨止跌，而是慢慢的要靠近下轨了。但它这里是不是跟蛇口一样出现了一个蓝 K？ 蓝 K 呢代表趋势向好时的关键止跌信号，或者说超跌信号出现之后，我们的一个买入点，因为目前还在飘带，所以真正的止跌买点还是得要等那么一根阳线把它的蓝 K 高点给突破，类似蛇口那样产生启动买点，而目前还没有。那没有的话呢，就继续等它的一个日线买入信号。而我们看一下它今天的预测值，如果这里能够出现这个飘带当中的红灯转绿灯，也是可以作为一个相对的买点。当然最好那个绿灯 K 线能够更强一点，强到突破蓝 K 是最好的。今天的低点支撑是 367.31， 高点的压力是 387.44， 关注这两个数值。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 APP。APP 呢，在前期回踩飘带之后，走出了一个什么 K 线？一个红灯转绿灯，是吧？红灯转绿灯在飘带附近产生，那么就作为多头的买点。买入之后，最近的几天有所波动向上，而目前依旧还是保持着绿灯无灯，那么整体短线上依旧看涨。而飘带目前有所开始远离，那么这里能走趋势的加速，还是沿着趋势往上行呢？我们需要去关注一下它这一波向上对于左边这一个压力，它的整体的反应。而从目前来看，整体的 K 线是不是还算是强势的？它把昨天的长上影线给吃掉了，所以这种 K 线为强势的上涨，那么就依旧保持看涨即可，要相对小心红灯的出现。今天的低点支撑是 366.565， 高点的压力是 376.09， 关注这两个数值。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 ABGO 博通，博通也是在飘带回踩的时候出现了买点，而后目前在远离飘带，整体走势也开始有点走强，它离飘带呢慢慢在远离。而这里相对小心的就是这里是一根上穿 K 线，上穿 K 线的位置容易是变盘高点的产生，它容易是一个压力的产生，就跟前期这根 K 线它也是出现了上穿，而后跌破产生了小级别的回调，那么现在呢又是上穿，
所以它的高点最好能被相对果断的突破，延续上涨，甚至有可能再走出一个向上的一个加速行情。但是如果在这个高点附近出现走弱、十日线冲高回落，或者说下跌，甚至破了它的低点，这里将又容易产生小级别的回调。所以当上窗出现的时候就要小心了，这里至少它不是买进的时机。但我们知道趋势上来看，当前依旧是动能向上，多方强劲。关注一下预测值，低点的支撑是292.445，而高点的压力是297.305，关注这两个数值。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阿斯麦，阿斯麦呢是回踩到了170附近，而后产生了蓝 K， 并且呢有红灯转绿灯同时也是跌破170无效。所以在前期的视频当中，我们讲过，这里呢是一个埋伏波段超低位的一个可能。目前走出了一个大幅高开，而后低走的假阴线。那假阴我们作为决策假阴，决策假阴的话，我们尽可能它后续的收盘价要保持在这根阴线的实体，也就是它的收盘价之上运行会更好一点。这样的话才能继续看涨。如果这里出现收阴或收跌，把这个决策假阴的收盘给跌破，那要小心了，这里可能还得要震荡。那么短线来说已经有所利润，那你说这个位置就打一个短线，那么你要小心的就是它的一个跌破，跌破就容易走弱。而如果能够是反包，那么则依旧向上看，看到飘带的下沿大概是750.2附近。我们也可以用红绿灯来跟踪一下，今天的红绿灯预测值低点支撑是729.24，高点的压力是736.16，关注这两个数值。下一只股票再看到苹果，苹果的话在前面回踩飘带出现了绿灯之后，出现了一个上涨，但这个上涨还是比较弱势的，因为左边高点是一个黄 K， 黄 K 是波段的风险，也是后续的压力。那么这个压力附近呢，它产生了一个滞涨现象，连续4天呢都没有突破，所以比起指数和某些个股来讲，它整体是很弱的。昨天也是一个同步指数的十日星，这种过程中离飘带比较近，所以它这里呢要有下跌的话也容易被撑住，但是上涨上方又有压力，所以它整体还是在走一个收敛，而没有选择方向。当前依旧关注它的方向是向上还是向下，目前还在一个收敛，还没有选择。而昨天这一天呢是一个下穿，下穿的话容易是一个低点变盘的可能，调整时的下穿则容易是调整将结束的一个信号。我们希望看到的是一根阳线把它的高点给吃掉。目前的红绿灯，绿灯后一直都是无灯的，比指数还久，说明它的一个整体多头就只有这一天强一点，后续呢基本整体都不算很强。我们再看到预测值，今天的预测低点是213.555，高点的压力是215.34，关注这两个数值。如果跌破出现红灯，这里变盘向下就要开始小心。那么这个飘带看能不能撑得住了。如果向上呢出现绿灯突破，那么则苹果继续走强，有可能会出现再次的补涨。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 Meta。Meta 呢，在上期视频我们讲过，它出现了红灯是一个风险，又加上一个飘带是一个压力，所以 Meta 的走势它在这一根 K 线的时候呢，是有一定的风险预期了，已经要把前面抄底的或者说博反弹的去获利兑现大部分了。那么我们上期视频也说过，它有一个破局的方案，就是再次出现绿灯，这样的话会构成一个红灯转绿灯，它在周一的时候形成了，那么这个位置就构成短线的再次看涨点，只是它的飘带是一个黄色的，所以整体空方还是比较强，这里的看涨依旧为短线的反弹看涨。我们再看一下最新的红绿灯的点位，低点支撑是715.155，高点的压力是727.21，关注这两个数值。而底下要小心，这里相对稍微上涨，这里将会有上穿。所以 Meta 呢，作为做多的个股，还是以看反弹为主，并且它整体呢，去有多大的上涨嘛，可能性不是很大。下一只股票，我们再看到 MSTR 呢，跟 Coin 一样，是处于回踩飘带，而后产生了这个蓝 K。当它的一个蓝 K 出现之后它是跌破了这个飘带。目前呢，没有回归飘带，也没有突破蓝 K， 所以当下虽然有蓝 K 有止跌超跌的可能，但是还没有启动止跌真正明确上涨的迹象。从连续的资金流出到昨天的相对大幅高开低走，虽然还是下跌的，但是底下的资金已经开始泛绿了，开始转绿了，所以这个位置我们依旧要去关注。
如果出现一个阳线，能够收盘价把这个低点的蓝 K 给突破，并且蓝 K 转为正常的 K 线颜色，那么低点确认回归飘带，这里呢也是一个买入的信号，或者说看涨的信号，有可能这里就是一个回调低点。我们看到红绿灯目前已经转为无灯，能不能转为绿灯再成为买点呢？那就会更好。看到预测的低点396.855，预测的高点是410.405，关注这两个数字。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谷歌，谷歌的话呢，最近是在震荡，在左边这个高开低走的阴线当中去震荡，这是个决策阴线。决策阴线呢，要小心它不要跌破它的收盘价，目前还没有跌破，还有支撑，但整体的 K 线一直在这一根蜡烛的中轨之下，所以整体多方呢是不强势的，而离飘带又有一定距离了，所以你说它这里往下调，它也是有这么一个需求的。目前的一个黄 K 它还没有一个有效的跌破，产生了略微的支撑，所以这个地方我们更希望它能够再产生一个绿灯，再次往上去走强，否则这个位置要回踩一个飘带去再次的蓄势了。再加上龙头引力上也出现了这种流出资金比较明显的日线的一个提醒，所以当前的谷歌在做多方面，我们从相对的低位看到现在，其实已经有不错的一个短波的利润，在这里去止盈也不是一个相对错误的事情。你等它再次的回归到这个决策假阴线的实体上沿之上时，你再去短线买进，或者说回调波段买进都是可以的。但你说现在去买进嘛，它的一个性价比相对的就不是很高了。我们看到它的预测值低点的支撑是191.155，而高点的压力是194.12，关注这两个数字。下一只股票是亚马逊，亚马逊呢保持着飘带上沿，它一个缓慢的运行，没有脱离很多但整体来讲还是一个平衡的，相对的45度相对的一个平缓的上涨。绿灯之后，最近是一直保持，而后没有产生红灯。我们看一下，昨天也是一个决策的假阴线，我们以它的收盘价作为防守，下跌破位的话，要小心往下的一个调整。如果不跌破它的收盘价，就依旧还是可以向上看的。预测值只要它不是一个红灯，也相对没有太多问题。低点支撑是232.52，高点压力是234.56，关注这两个数字。我们再看到 SMCI 也是之前一直波段看涨的个股，在这次回调当中呢，它和博通等个股一样，是回踩出现了一个红灯转绿灯，跟前面是一样的回踩飘带，红灯转绿灯。好，那么这种上涨，这一波上涨算是有点惊喜，那么出乎意料的强势。昨天呢来了一个加速，然后进入到一个黄 K 的风险待定阶段。前面这一天下穿是一个预测低点，那么这一天上穿是一个预测当中的有可能涨为高点的。那么像这一天上穿呢，则有可能产生反弹或者是上涨的高点，它的高点则作为一个压力来看待。今天看一下能不能保持强势，保持则继续持股待涨。如果它在这里出现了十日星，或者说冲高回落，回归到这根阳线的高点之下，就要注意了，压力体现的时候就容易产生相对的调整。那个时刻你可以做一点波段止盈，等到后续回落之后再去买进加仓也是没有问题的。整体来讲，波段还是看涨的，整体趋势没有问题，依旧还在走强。我们看到它的预测值，低点支撑是57.675，高点的压力是62.455，关注这两个数值。下一只股票是台积电。台积电它的走势是出现了红灯转绿灯这是一个不太好的现象。前面的绿灯转红灯为买点，那么红灯转绿灯呢则为卖点或者说风险点，只是它的调整还不算说特别的明显的下跌，因为它是一个十日星，左边又是根实体 K 线，所以它是一个运线。那运线之后，如果今天依旧反包，甚至有绿灯，是不是整体的风险就解除了？那么现在这个位置呢，指数在涨，很多个股也在涨，而它开始有所调整，而且有红灯，至少目前为止说明短线的多头有所走弱，只是它会不会延续走弱，就看一下它这一天后会不会再收阴再收跌那么风险就延续继续看它底下支撑能不能撑得住，撑不住，那么调整的力度可能就会扩散。我们再看一下它的一个预测值，今天的低点支撑是240.45，高点的压力是243.35，关注这两个点。以上就是7月29号美股盘前行情快报，希望对您能够有所帮助，以及能够引发您的部分思考。更多精彩内容，我们下期再见，拜拜。